放暑假了，孩子的早餐也不能马虎。今天这个蔬菜鸡蛋小饼呀，连我家不爱吃蔬菜的孩子都特别喜欢吃，关键是早起10分钟就能搞定。水开先放盐油，再把洗干净的蔬菜放进去，有条件的再来点胡萝卜。家人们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简单又好吃的家常美食，能不能帮我点个免费的红心和关注鼓励一下？非常感谢。烫软后捞出，然后切成小段放入盆中，打入3个鸡蛋，1勺面粉，调味就放点盐就行，再来点虾皮提鲜，给它搅拌均匀就行。4孔锅喷点油，再放入调好的面糊。自从我家有了这个4孔锅，孩子的早餐我再也没烦过。平时是鸡蛋汉堡，各种蔬菜饼换着做，孩子们吃的也香。中小火来煎，多翻2次面就熟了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家里有孩子的也赶快收藏做起来吧。